白萝卜加油，寒咳、热咳皆无忧。咳嗽的时候呢，分不清是寒咳还是热咳，不知道怎么用药的。今天呢，这个视频就能帮到您。如果咳嗽伴有喉咙的干哑、少痰或无痰，这一般是燥咳，可以用白萝卜煮水，煮好后加1勺蜂蜜喝，有润燥止咳的功效，适合肺燥、干咳、少痰的人。如果咳嗽伴有咳白痰、鼻塞、流鼻涕，这种呢一般是外感风寒引起的，可以用白萝卜加葱白，再加3片生姜一起煮水，可以散寒止咳，适合风寒感冒所引起的咳嗽。如果咳嗽伴有咳黄痰的话，这种呢多数就是外感风热或者是风寒遇久化热所引起的，这个时候适合用白萝卜加川贝煮水，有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的功效。你学会了吗？